YouTuber 雷拉与老公汤宇上个月被爆出吸食大麻，夫妻俩经侦讯交保后，于是发隔日拍下影片，坦诚所有犯下的错误，并向所有人道歉。近日，雷拉在 IG 发文透露近期除了食欲下降，心情也陷入忧郁，还因此暴瘦了8公斤。近期他的空闲与时间都留给了最宝贵的人，除了陪伴老公、小孩，也探望了年迈的外婆。感叹这几年从没真正领悟到自己的人生应该是什么样子。当他仰望星空，看着陪伴在他身边的人，才意识到不可或缺的力量。其实一直都围绕着自己，却经常错把娱乐当成解压的借口。在往回看，才发现时间真的不等人。雷拉更感慨表示，有时候一个人躺在床上，回忆过去所犯下的错误，都会陷入后悔与想振作的回圈里。但是人生无法重来，因此只能确保自己经历过这次事件后会真正醒悟。 Bye.